大型运输机作为空中运输能力极强的飞机，成为各个国家喜爱的装备之一。其中以西方的运输机最为强大，比如说 C-17和安225超大型运输机。要知道 C-17作为美国军方麾下的大型战略运输机，被外界称之为环球霸王。搭载4台普惠公司研制的 PW2040， 代号为 F117， 最大推力达到170千牛，最大起飞重量为285吨左右，而且载重量达到77吨。此外 C-17的实用升限为13000米左右，最大航程为11600公里，作战半径达到4400公里。可以说 C-17运输机的整体性能已经达到全球一流水平。目前美国空军的 C-17数量为180架左右。此外，作为苏联时期研制的一款超大型运输机安225，真正实力也不容小觑，由苏联安东诺夫设计局操刀，在1989年服役苏联军队，主要任务是负责运输暴风雪号航天飞机，最大起飞重量达到640吨，最大载重达到250吨。之所以安225的运输能力如此强大，完全是因为搭载6台 D18 涡扇发动机，最高飞行速度达到每小时850公里左右，最大航程在15000公里左右。可以说，从运输能力上来看，安225完全在 C-17之上。但是仅生产一架，苏联便解体，目前由乌克兰继承。此后，在2007年，我国开始研制运20大型运输机。此前搭载仿照俄罗斯第30发动机的涡扇18，要知道前者的单台发动机最大推力达到12吨左右，使用寿命大约在3000小时左右，油耗大约在 0.5 到 0.7 范围内。但是对于运20而言，起飞重量大约在200吨左右，这一油耗属实有点高，为此不得不在涡扇18的基础上研制油耗更低的涡扇20，而且换装新型发动机之后，运20的油耗有望降低至 0.6 左右。值得关注的是，一架运输机所搭载的航空发动机不仅只有需要拥有低油耗就可以，推力也是一个核心技术。而且外界认为，即便更换涡扇20，运20的推力依旧不如 C-17，并且该技术仍是困扰我国的难题。此外，目前我国成功解决运20心脏问题，可以说取得阶段性胜利。至于推力不足的问题，想必此后将会成为我国重点研究方向。俗话说得好，饭要一口一口吃，相信在我国众多科学家的努力下，这一问题必定会得到解决。